事呢？你不是急死你妈了？我给妈妈写纸条了呀。你写啥了？妈妈，对不起，我走了。爸爸，你是不是又在被窝里放屁了？你要暖和。又有司机的油被偷了吗？让我快点去弄。我也弄。弄啥呢嘛？啊？我跟你说，你们还太年轻了。哎呀，被偷油很正常。老刘，是你的油被偷了啊！油箱都被人给卸了。油耗子。小雨。小雨。周渡海，周渡海，这是你闺女吗？你说话呀，爸爸。你上哪儿去了？我上去那个车，你非得跟车，你妈说什么呀？怎么办？对不起啊，对不起，爸爸错了，爸爸以后再也不放开你的手了。